如何制作音效，可以在某宝上搜索音效，然后可以看到有很多音效文件下载到电脑上，拖入到微信的文件传输助手里面。打开录屏，不知道的可以看一下我的视频3的教程。打开录屏之后，播放你喜欢的音效文件，就可以开始录屏了。点击左上角的录屏结束，打开 Video Lip，打开一个需要配音效的文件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是这样子的效果。然后我们点击加号，导入刚才保存好的视频文件，然后我们选中这个视频文件，选择音频，选择取消连接，这样声音和画面就单独开来了。我们把画面删除，我们选择声音，截取需要的部分，删除不需要的部分，然后我们把音频拖到合适的位置，播放。有时候在有背景音的情况下，音效一般会不是特别明显，我们选择音频可以调整音频的。学会了吗？